属下，关于15年前的往事，我不想多解释什么。不论其中有多曲折，这件事确实是我一手造成的，是我先追求的陈双，是我没有能对抗朱欧母亲，最后才害了陈双。你害的梦想，从小就没有了爸爸，但时间没办法倒流，过去的15年再也追不回来了。现在我愿意忏悔，您能不能给我次机会？ 让我照顾你和梦想，让我赎罪。沈岸，还记得吗？刚进审视的时候，你教育我，不能够太和平主义，不能什么事都算了。可是我觉得，人活一辈子，不用计较那么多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难处，可唯独这件事，我不能不计较。 喂，菲菲阿姨，我妈和沈岸他们又出事儿了。你倒是快，没5分钟就到了。不过你这身衣服，出什么事儿了？再给我烤点鸭子去。 得嘞，再给您烤两串大腰子。快点啊！你告诉本初夏了。是啊，我跟他说了。他什么反应？看样子，之前的事情，他好像并不知情。 可能是他姐姐，以前并没有跟家里详细说过咱们沈家的情况。那你干嘛告诉他？我是想这件事情，即便我不说，那很快也是瞒不住的。怎么会瞒不住呢？要是妈问，真的跟他分开了，他们老死不相往来，我们把妈问带到美国去，不就瞒住了？再说，就算他姐姐真的回来，两姐妹一对，知道妈问就是沈岸，沈岸就是妈问，又怎么样呢？ 我们已经在世界的另一端了，董事长，总裁和那个孟初夏是真的相爱。您的这种设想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那你说出来有什么好处？好吧，我们等着吧，等到孟初夏狮子大开口，把我们沈家的产业全拿去了。我觉得孟初夏不应该是那样的人。董事长，你想过没有？孟初夏知道真相之后。 如果不是缠上咱沈家，而是彻底的离开总裁，那这件事情掩埋的时间越长，总裁在感情里陷得就越深。等到最后事情一旦戳破的话，那他会有多痛苦？现在我倒希望孟初夏能够真像你说那样讲骨气，就比较乐观了。就算是妈们痛苦，也不过是霎时间。爱情在时间面前。 根本不值一提。哦，现在这个时候，孟初夏应该已经跟妈文谈判了。你赶快派人到他们各自房子去守着呢，尤其是看到妈文，一定要给我盯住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要知道他们的一举一动。好的。 Thank you.
真是的，怎么会出这样的事儿？而且偏偏还是他，这老天爷不是在玩初夏吗？知道他是你生父，你还好吧？没事儿，除了有点惊讶以外，我还是比较担心他。初夏，那你现在打算怎么办？不怎么办，菲菲，我一会儿把东西收拾下。明天跟梦想搬到你那儿去。从今以后，我的生命中不会再出现审案这两个字。初夏，我知道这种事情突然发生转变成这个样子是谁都接受不了，但是你要明白，他毕竟是梦想的生父，他15年前就应该出现，现在才想回来做爸爸，晚了。梦想，妈这么做，你会生气吗？他还在下面呢，还在啊。刚才好多人劝了他半天，他理都不理我们，就像我们不存在似的。觉得吧，他也挺可怜的。二鹏，初夏，别这样，你有什么事别硬憋着，想哭就哭出来哈。我会为若楠哭，为梦想哭，为我父母哭。为你们每一个人哭，但我不会为他哭，不值得。怎么那么傻呀你？先走。对啊，你这样既折磨自己，也折磨初夏。沈安，你现在做这些事情，还有什么意义？能解决什么问题？走吧。曾经答应过我什么？你说你绝对不会让初夏受到任何的伤害。你现在在做些什么？你等在这儿，初夏就不会难过了吗？你等在这儿，你年轻时犯的错误就可以改变了吗？再来一拳，再打我呀，继续打呀！你知道刚才你一拳我心里多痛快吗？说的对，全是我的错。可如果换成是你，你能怎么办？除非你们能说出来，除了这样，我还能做什么？否则就别管我，滚，都滚！算了，你由他去吧。你现在强行拉他走，他会比现在更难过。起码看着初夏家那微弱一点灯光，他还能觉得
他没有完全失去。初夏，是我，泰迪。都收拾好了吗？嗯，这么早就赶过来，麻烦你了。是我自己要求的嘛，没什么。估计你一个晚上也没睡好，搬家这种事儿，还是我来吧。谢谢。梦想呢？醒了吗？我们吃完早饭再走。他洗脸去了。你们吃吧，我不饿。初夏，我刚才上来的时候，没有看到沈安，他可能已经走了。学长，以后不要再跟我提这个人了，好吗？单独跟我说两句，三分钟行不行？三分钟之后你可以转头就走。初夏，如果你不想去，或者觉得去了会更痛苦的话，就不要去。是关于这个房子的。是我当初买下房子的合同，这房子是陈双留给你和梦想的。你们不要搬，咱们今天就去办过户。这个房子是你通过正规渠道买的，他是你沈公子，不存在归公于原主的说法。拜托你收下吧，我怎么能占着陈双和你们的房子呢？不想看到这个房子闹心是吧？你可以自由地再把它卖给其他人，跟我没有关系。房子的事情说完了吗？可以走了吗？初夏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上天让我跟你走到一起，应该就是想再给我一次补偿赎罪的机会。他都能给，为什么你不行？难道你忍心让命运把你我的爱做个粉碎吗？你差点把我几个梦想的人生撞个粉碎，现在跟我说要珍惜我们之间的爱情。初夏，你听我解释。三分钟到了，走开。初夏，放开。你不要走。放开。你不能走，你别走，别走。走开。
放开！初夏，熊爱，刚才的三分钟是我们两个最后的三分钟了。经过这一切之后，我决定跟学长在一起，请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。初夏，你们骗不了我的。是啊，你了解我的人，向来不懂感情，不懂女人，所以一次次的错失了初夏。你们两个人在一起，我嘴上说的是监督，但我心里却是祝福，因为我相信你，我相信你的为人和你的能力可以不让初夏受到任何委屈。但现在发生了这么多事情，我知道不能全部怪你，但是现在也没有能力再给初夏简单的幸福了，不是吗？所以这次我会站出来，就算是初夏为了躲避你而来到我的身边，我也不在乎。我这一次一定会牢牢地抓住初夏。木夏，初夏，我能不能和孩子说两句？求求你了，说几句就行。妈，你希望我跟他说话吗？如果你想道歉的话，我已经收到了，其他的话就算了。现在我妈让我做什么，我就做什么。好，孩子，这几天要守着你妈妈，让她按时吃饭，心情差的话就闷头睡觉，别伤了身体。那我走了。学长，对不起，利用你了。你只要能少伤心一秒钟，利用我多少次都没关系。陈安，
你怎么会变成这样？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你真的不必要变成这样。你什么都不明白。我明白。晚年上木初沙打你的视频被传上了网，我看见你在他们楼下等了一晚上。今年木初沙在你面前把行李全搬走了，我也听说了。我派人跟着你，但没有阻拦你。阻拦有什么用？除非你自己心死。孩子，我们家和孟家是孽缘，如今既然孟初夏心意已决，你也不要为难自己了，就让这段缘分就此了结吧。不，你还是不明白。我爱孟初夏，以前我觉得我的爱就是想跟他在一起，可是当他转身离开的时候，我才发现连呼吸都很吃力。原来他远得要命的爱情已经渗入到了我的血液里。你就会慢慢好起来的，孩子，你相信妈妈的话。再大的爱情，两人分开100天就会过去的，100天不够就200天、300天，总有天你会把他忘记的。你说的对，是会过去的。可是换成一个生命，你放着他不管也是会死的。难道因为这样我们就可以放手吗？那样的话，人活着又是为了什么？你放不下又能怎么样？孟初夏已经把你扔下了，你想想，你为他做了那么多，结果呢，他又对你怎么样了？这种女人是不配你这对他这样的。现在我不知道还有没有机会向他解释梦想的事情。初夏，我上班去了。心是对的。除了吃饭睡觉，他平时都是这个状态。菲菲，你先去忙吧，初夏交给我了。学长，我们去哪儿啊？跟我走吧。这里没变吧？好像没变，又好像有一点变化。毕业这么多年了，我还是第一次回来学校。还记得那栋楼吗？在阶梯教室前面的大厅里，有两个女生在吵架。我赶过去的时候，看到你为了劝架，满头大汗的被他们推来推去，特别可爱。图书馆也加盖了。哎，你还记得那时候你有个外号叫什么？叫做占座小公主。那时候咱们两个人可是这个学校里面占座界的传奇啊。那个时候真好，
有希望，有活力。还有若男，初夏，我知道，自从失去了若男，嫁给沈安之后，这一切波折让你很累，很绝望。但是想想当年在这儿的心境吧，那个时候的你，一个人带着小梦想，明知道未来不怎么好走，但却一直保持着乐观和信心。你以前常说，不管未来发生什么事情，你都绝对不会一蹶不振。学长，那个时候的我怎么会知道现实生活这么沉重啊？我知道你今天带我出来的目的。放心吧，我没事儿，只是心里好像蒙上了一层灰，恐怕是擦不干净了。没事。那我做你的清洁工，每次你难过的时候，就让我来帮你打扫干净心里的灰尘。一次，两次，我相信总有一天，你的心里总会亮起来的。哪有那么容易啊？就算是我想忘记，也总会有人逼我想起。董事长，想喝点什么？想听您直接说说找我来的目的。果然，仇恨能改变一个人。你现在说话的语气跟你姐姐很像。梦想那个孩子，他还好吗？我知道事情后一直想见见他，毕竟我们沈家亏欠他不少。不必了，他姓孟，跟你们沈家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对你姐姐曾经因此受的伤害，我表示很遗憾。其实当年我跟她表示过歉，但她没接受。James 说，你不是那种盯着沈家家业的人。孟初夏，我想问你，你这次离开沈安，是不是以退为进，想图谋更大的利益？亏我来之前还真的以为您是来道歉的。如果只是为了确认这件事情的话，我想我没什么好说的。等等，这张卡是你上次退回给我的张。如果你真的是不能原谅沈安而离开他的话，请拿着卡，带着梦想离开这城市，也好让沈安断了这个念想。就算你想和梦想一块儿出国念书，也不成问题。这卡里边的数目已经大不相同，足够让你们母子一辈子衣食无忧。我想当年你也是这样对我姐的吧？除了这些，我还想知道，您对我姐都还做了些什么？孟初夏，你不是已经决定离开沈安了吗？为什么不能拿着这笔钱离开这伤心地，去过着你幸福美满的生活呢？如果我收了这笔钱，就等于替我姐、替梦想认了、算了。对不起，我没有这个资格。你怎么知道他们不愿意接受？
那您去找他们吧。好啊，我可以找你父母谈谈。董事长，对我爸妈来说，你们沈家是他们最大的噩梦，所以我决定把这件事情永远的隐瞒下去，让他们觉得我跟沈浪只是因为感情不和而分开。难道这样也不行吗？如果你还执意去找他们的话，我怎么？我就不跟沈浪分开。什么？王素贤，沈浪这个男人，先是跟你姐姐，然后跟何文文，两个你生命中最重要的女人，都有无断关系。你就那么不能离开他吗？你口口声声说不能原谅，却宁可放弃那么大一笔钱，要跟他生活在同一个城市里。孟初夏，应该说你不是贪得无厌，要谋图更大的利益吗？我他是为了我留下来的，不行。李总，你不是沈安的朋友吗？你跟孟初夏是什么关系啊？初夏，以后小安在哪里生活，怎么生活，跟沈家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相信董事长你也了解我的实力，虽然不能跟沈家媲美，但是让初夏过上像您一样的日子也不成问题。最重要的是，在我的世界里，没有人会质疑你的人格，所以我们的关系你也看到了，应该可以放心，不会再出现像今天这种贸然打扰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告辞。喂，董事长，有人喝了我们的稀咖啡，中毒进医院了。什么？怎么跟过来了？不是说了吗？不想给你深陷其中的时间。落了灰尘，就要马上打扫。多可笑啊！明明我们才是被亏欠者，却要你用这种方式来帮我。难道一无所有的人，在被亏欠的时候，就只能选择金钱而不能选择尊严吗？不同的人有不同的逻辑，这也不是一朝一夕可以改变的。他们不认识孟初夏到底是谁，那是他们的损失。你只需要看着前面，走好自己的路就好了。有我们陪着你。真不错，太极学长，我觉得你穿围裙特别有气质。我就当你夸我吧。哎，你这两天和以前特别不一样，怎么？难道准备伸手抓住机会？你看，刚才我让他帮忙拿个杯子，又不知道想到了什么，发呆到现在。我现在没想过什么机会。只是看到他现在这个样子，不能不管。吃饭吧。下线，全身脱水，他们这是谋杀，我
我们需要的是食品安全。这样下去，我们可怎么办呢？我们呼吁的是食品安全，还我们健康。打电话给密斯特利，让他派最强的 PR 过来，告诉记者，检验还没出来之前，我们不会做任何回应。跟政府有关部门说，沈氏集团会全面配合他们一切的调查。董事长，东州市又发生了一起，就在一小时前，媒体五分钟后发布。又能在这儿走走了，真不错呀。瑶瑶，嗯，你能让我看一下那个伤口吗？啊，我保证看完以后面无表情。以前歪七扭八的，现在品种多了。叶教授说，以后避免光照，再好好休养一阵子。会恢复得更好，长大了用粉底一遮，再用长头发一盖，还是美人一个。是谁保证的面无表情的？这张脸现在还有表情吗？笑得眼睛都快没了。行了，我帮你戴上吧。没事，我自己来吧。看你倒不像是故作轻松。怎么样，亲生父亲是沈叔叔，很震撼吧？你恨他吗？现在不是有很多这样的新闻吗？孩子长大以后去寻找亲生父母，如果真的恨，就不必这样大费周章了，可能是因为从来没有拥有过吧。如果我的亲生父亲出现，我第一个会想到的就是他是一个怎么样的人。沈叔叔你也了解呀，怎么样，如果没有当年的事，他会是个好父亲。他现在一定很难过。在我心中，他一直是一个游戏中的 boss， 既骄傲又讨厌，不过却很厉害。可是在搬家的时候，他好像完全变了一个人。他当年虽然做错了事儿，但也受了惩罚。你毕竟是他的亲生儿子，去看看他吧，安慰安慰他，他心里也许能好受一些。孩子，你是来找总裁的吗？哎呀，他不在啊。他不在啊，他手机关机，我以为他在家呢。我们大家也都在找他呢。这样，孩子，如果总裁联系到了你，或者说你从你妈妈那里知道了他的一点点消息，一定一定要告诉我 ，OK？ 发生什么事了吗？沈氏。沈氏出事了。中毒事件的报道要客观，既不可以包庇沈氏，也不可以为了博眼球耸人听闻。至于沈案被孟初夏当众掌掴的这个新闻，想办法压一压。这两件事情加在一起的观感，对沈安太不利了。是，我现在马上就去办。嗯、
张先生，对不起，我也不知道沈安他现在在哪儿。一码事归一码事，如果我知道他在哪儿的话，我也会劝他赶紧回沈氏主持大局。詹先生，我现在真的不知道。对不起，我拨电话去了。喂，你好。谁？记者。对不起，我真没什么可说的。初夏，你看新闻了吗？